好，我是傻瓜狐狸。今天我要跟大家来聊咖啡机。大家都知道我很喜欢喝咖啡，那我自己本身也常常在手冲或者是用siphon煮一些咖啡。那今天呢，我们跟大家介绍的咖啡机跟我们之前介绍过的完全不一样。之前介绍的咖啡机都是一些意式的咖啡机。那这台咖啡机呢，它很不一样。就是它本身，它是用模拟手冲的方式来冲出一杯咖啡来给你喝。那这台机器是日本 Hario 的在台子公司所推出的咖啡机，是 Hiroya 的 Samensa， 它叫 Samensa。那它大家可以看得到，它现在就在我旁边。它的造型很简单啊，就是像大家这样看的，是个V字形的造型。那大家买回来的第一个那个，大家第一眼可以看得到的是，它的这个结构非常的简单，然后它的电源按键在这里，启动方式很简单，你只要稍微按一下，轻轻的按一下以后，它这上面的灯光，它上面这里会有一个灯光，然后它就会启动，它就可以启动。然后上面这里有个咖啡装置的那个的符号没？你可以按它。它里面有内径的四种配方，然后咖啡的兑粉量是16克，18克跟36克，也就是两杯份跟四杯份 ，OK。然后因为四段嘛，它有清爽型的呢跟厚实型，然后各两个 ，OK。好，那我们继续看，大家可以看得到，这边是水箱。这也是它的水箱，它最大的装载量是1公升的水。那建议各位要用软水下去进行使用。OK， 那注水口在这。OK， 然后大家可以看得到里面，慢慢来，看得到里面看得到有一个铁片，那个不锈钢片是我们的加热片。也就是说呢，其实你不用倒热水进去也没关系。它在开始煮的时候，它就会帮你加热。那它底下这里，这是止滑垫，它下面这里是个电子磅秤，也就是说呢，它注入多少的水量，它是由这个电子磅秤来决定的。那工作的方式很简单，它就是你设定好你的咖啡的粉量，跟它就可以冲好。那大家有这时候问题就来了，说好它是模仿手冲的，它是那个模拟手冲。OK， 那手冲的时候我们总是要一些设备，所以 Samensa 呢，它本身在购买来的时候呢，它内部就已经有送了这两样东西。这个是日本 Hario， 就是他们子公司所推出的咖啡器具。大家都知道 Hario 是在日本非常有名的咖啡器具商。那这是 Hario 的底壶，然后这个东西要特别介绍一下哈，这个是 Hario 本身最经典的滤杯，它是 V60 它被世界各国的大家有在参加那个咖啡冲煮大赛，只要是手冲煮的，几乎都是会用这个滤杯来参加比赛。OK， 但它有不同的材质，例如说狐狸自己本身手上也有另外一个材质的，这也是 V60， 它是塑胶的，好，大家可以看得到，它塑胶它本身比较便宜一点，但。但是呢，我们的 Samensa 呢，它给的是玻璃的哦，然后是透明的，非常的好看。非常，那它使用方式也很简单，就是我们在使用的时候，我们就把我们的底壶放在我们的电子磅秤上面，然后呢，拿出我们的滤纸，很重要，这是 V60 的滤纸。那使用的时候很简单，我们只需要把它连线，沿着它这个压印的缝线粘合线给它折起来，然后打开它，接下来把咖啡粉倒进去，就是它这里面的预设配方，例如说你要18克或者是36克的磨好的咖啡粉。倒进去，然后给它放上去，接下来按上面的 play， 它就会自动开始帮你冲。那咖啡粉要多细呢？大概是像这样子，
大约是砂糖这样子 的尺寸。那如果你有些朋友是说这个是大概是五号粉啊，但是因为大家的每一台的磨豆机的标准不太一样，所以我不能很明确告诉各位说这是几号，但是大概就是这个粗细。好，那它在手冲的时候很简单，我现在因为我们等一下后面还有一个示范，所以我现在直接模拟给大家看就好了。好，那如果我们用它机器的预设值这样子冲的话，我们现在用一杯的量这样就好了。好，那我按开始冲，大家可以看得到它开始加热。因为加热要一点时间，所以我们转个场。那我们回来了，它加热完毕了，那现在就开始模拟手冲。大家可以看一下，拉下来看，它在开始冲的时候，它这里会有一个灯，对不对？然后可以看得到它有五个出水口，看得到吗？好，它五个出水口，它会随着它的预设配方的冲煮方式，它会开始下水，它就开始手冲下水，然后。它分几个阶段来下水。好，刚刚我们因为好，这是第一，刚刚是闷蒸，然后现在是第一阶段的下水。然后冲完了以后，它就会给一个提示音。那这部分我们等一下再看。好，我先把它暂停下来，取消掉好了。OK， 先把它取消。这个是它预设的方面，但是很多朋友就说，那预设值大家人会每一台市场端那么多模拟手冲机器，人人都做得到，那 Semesa 到底特别在哪里？其实 Semesa 最特别的呢，是它可以透过你的手机 APP 来对它进行做控制。那怎么控制的内容里面，它你可以把一些大师级的手冲配方，把它输入到机器里面去。输入到机器里面，你就可以在家里喝到大师级配方的手冲方式的那个咖啡，你就可以喝到很不一样的味道。那现在我先给各位看一个 app， OK， 那 app 上面不管是 Android 手机还是 iPhone 都一样，你只要在上那个 app 的商城里面直接打上 Heroia Semesa。你就可以下载到我们的 app。 那来，现在我们靠过来一点好了。好，大家可以看得到我已经预先下载好它的 app， 然后我现在先启动它。OK， 它是透过蓝牙来连线的。那这是我们已经侦测到我们这部机器的名字 Semesa， 然后。好，我们现在已经连线完成了，大家可以看得到上面有一个现在的水，这台 Semesa 里面装载的水温跟水量的资讯，这是非常直接的传作，就是它里面等一下我们在冲泡过程中，大家可以看得到呢，我们里面在随着我们冲煮的过程中，它的水温上下在跑，跟它的水消耗掉多少，在这里都可以看得到。好 ，OK， 那。接下来大家可以看得到它的 QR code 的部分呢，它是拿来做什么用的呢？就是我们的 Heroia 它有跟一些咖啡豆品牌它去做合作。那如果有做合作呢，你买到的咖啡豆的包装上就有那个 QR code 呢，你只要扫 QR code 呢，它就可以从网络上下载这支咖啡豆在Semesa 上怎么样冲煮最好喝的配方下来给你帮你冲，好 ，OK。那一般来说啦，因为我是自己烘豆子，所以我当然理所当然就没有一些 QR code。那我可以使用，我一样可以使用它的里面的预设配方。好，预设配方呢，在这里有个机器配方，机器配方指的就是我们刚刚上面这里，好，我们刚刚上面这里这个灯号。它的灯号会变不一样。
它的灯号它有总共有四段嘛，所以它有 A、B、C、D 四种不同的充足方式。然后呢，我的配方呢，我的配方是属于我自己制定的配方，也可以，当然也可以去说我去那个 Hiroya 的。Hiroya 它本身提供的咖啡云，它里面有各个世界上各地的冲煮大师帮那个他喜欢的配方，就例如说他等一下我会给各位示范一个2016年的那个世界冲煮咖啡冲煮冠军的配方给大家看，好，那你也可以从那边下载下来。然后这里的达人手冲呢，达人手冲很简单，就是好你都不要这些专家大师的配方了，你想要自己来，想要自己来的时候呢，你就可以在这里制定。那在这里你可以制定自己他喜欢粉水比，好，你一般来说，大家普遍比较喜欢1:15。好，那我今天我的咖啡粉重要几克，我就可以在这边直接输入，假设我用30克，少一点好了，少一点好了，我们只要我5克就好，因为我们等一下示范用 ，OK， 好，它就会帮你算出来，你只需要75ml 的水，好，那你就确定完了以后呢，你可以设定你的温度，你可以设定你的温度，那一般来说。我们的水温呢，你可以从80度一直到96度，这是手冲都 OK 的温度，因为我们只是随意示范的，早点开始好了，我们就直接82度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就开始要冲，那大家一样看哦，它又开始加热，然后大家看得到它的温度是不是有同时在跑。然后开始冲，那在起冲之前呢，你可以决定自己要用多大的流速来冲它。那当然大家的配方都不一样，那我们这边是示范，我们就随意 OK， 好，我们现在开始啊，例如说好第一段哦，开始冲，大家可以看到水的沫数开始好暂停的时候要告诉你啊，你现在已经注入了多少水，然后现在第一阶段，因为我们手冲一般都有闷蒸这个第一道程序，所以它现在就在闷蒸。那你可以自己计算秒数。当然，在上面有个粉水比呢，就是告诉你说，哎，你目前里面已经，那你的粉跟你的水的比例目前已经到哪里？好，那我们继续冲。第一段注水。好，那我们要暂停。哦，已经1:9.8，大家可以这样子自行去控制它的时间。好，第一段断水完了以后，我们再来一次。好，再第二次这样子断水的次数呢，可以决定你咖啡的出来的层次感。好 ，OK， 好，那再出来继续注水啊，到15，哎呀，操，我稍微超过了一点，那没关系，因为是示范，那大家可以多，如果喜欢玩达人手是冲自己冲的话，大家可以多试个几次，好，一个预表示，然后你已经完成了就直接按完成。那你觉得，你自己这样试喝，你接下来你可以自己试喝，你觉得这个口感是你自己喜欢你要的，你就可以去储存它。好了，这个就是你的配方，这个是我们自己的配方。好，那当然你也可以自己匿名啦，这没有关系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来看它的咖啡云，因为其实 Samantha 最大的重头戏就在咖啡云里面。咖啡云里面呢，它有现在有很多大家比较热门，它的热门就是大家比较多人选择拿来冲的配方。它里面其实不只是大师，也有一些咖啡豆商，他们自己为 Samantha 特制出来的配方，大家都可以找得到。好，然后像大师这里也是，你就可以找一些世界级的大师，他上面都有名字，你都可以找，依照名字去找到他们。这是最近我们浏览过的，最近新增的都在这里。好 ，OK， 那接下来呢？有些朋友说，那这么多我要怎么找 ？OK， 那我们可以
依照自己的咖啡豆的的产地呢跟烘焙度来进行搜索，在这上面的搜索我们点一下也可以。好，搜索配方，例如说我现在我手头上的咖啡豆是我随便 决定一个好了，尼加拉瓜好了，尼加拉瓜，然后确定以后接下来处理方式，咖啡豆都有处理方式，那有这么多种，你可以依照你买到的豆子下去挑选，去看看它是什么样的处理方式，你就选什么样的处理方式。我现在在这里预设是水洗，那烘焙的深度也是一样啊，一样是浅焙以后呢，你就可以直接去筛选，就去筛选。那这里的风味呢？风味就是每一个手冲的出来的方式呢，它会因为咖啡它会有很多调性，那你比较喜欢什么样的调性呢？手冲出来的感的手法也会产生一点点的差异，你也可以在这里决定。但我这边我就不做那么多的那个的差异，那我就直接进行挑选。哎，很不巧，这里刚好没有。好，不过没有关系，你可以这样子搜索，可以这样搜索。接下来呢，我直接一点，直接就像我刚刚讲的，我们要找大师级的，大师级的呢，大师级的，我们现在搜索一下啊，大家可以看得到，2016年冲煮冠军，啊，这是他为 Samantha 调配的配方，那调配的配方呢，我们点进去以后，我们需要知道说，还有我们这个配方呢，我们这个配方需要怎么样去冲它才是正确的，对吧？OK， 好，那它下面有告诉你它的水量是 304cc， 就是它冲出来 304cc， 也就是说呢，你的壶里面的水量至少要超过 304cc， 这是壶的水量。那水温呢，当然它会自己帮你加热，这就不是很大的问题。然后重点是粉重跟研磨度，它的研磨度因为它有磨豆器材的差异啊。它有磨豆器材的差异，所以大家可能磨出来会有一点差异，会有一些不一样。但是就像我说的，你可以，如果你没有一样的磨豆器的话，那基本上它这个就是颗粒感比较重，你可以磨像砂糖颗粒那样子，或者是稍微再大一点也没关系。好，那它的粉重呢？它需要20公克，它是20公克的粉。那如果你对那个产地啊，想说要跟它一模一样的话，那你要挑一下产地。例如说，好，它是伊索比亚产区的豆子，它的风味是什么样的风味？然后它的处理方式是要日晒豆，然后是用浅焙的方式。OK， 这些你都看得好，你决定要使用它的时候，你就按上面的加，那就下载成功了。他在问你说你要不要现在立刻去冲煮，你也可以选择不要现在立刻冲煮。那到时候你要冲煮的时候呢，你就一样按冲煮，以后你看我的配方里面就看得到它。好，那我先把它放下来，这里就是我先前准备了20公克的咖啡粉，然后我现在先把它倒进我们的 V60 里面去。接下来我们尽量把它拍平一点。好，拍平一点以后，我们把它放到我们的底壶上。底壶上以后呢，我们回到我们的手机上来以后，开始我们点它。好，那就看到一个很简单嘛，煮，按下去就对了。好，大家看到它又开始加热，因为刚刚我们看到的配方它需要是90度。好，那你看进来了，有没有？它需要90度。现在因为我的水温是80度，所以呢，我们等它加热一下，应该不会很久了。我们应该不需要暂时断片才对。大家可以看到加热速度，其实它Samantha 的加热速度其实算是蛮不错的，蛮快的。
到了，那我们移过来。好，大家可以看得到，开始注水。好，它第一段结束。没有，它告诉你它已经注了54cc 的水了。是第一阶段注水，然后接下来进入断水。其实大家可以看得到哈，透明的 V 六零，其实它在注水的时候蛮好看，你要看到水在上面流的状态。好，现在第一阶段注水来到了，总注水量已经到了122ml。第二阶段注水，第二次断水，它来到了191ml。哦，刚刚放的时候比较没有放准，因为在直播我的那个没有看准，所以没有放准，但没有关系，它口感影响不大。到了250ml，这是第二次断水，还是第三次断水啊？忘记了，不过没关系，它总共会有四段。充足完成以后，大家可以听得到它的那个提示音，告诉你你已经充足完成。然后接下来呢，它上面会告诉你说，哎，它是这位冠军他的一些资讯。OK， 大约就是这样，那就这么简单，就这么简单，你就可以把世界冠军，也或者是世界一些其他的大师，他的手冲咖啡端到你家的桌上。好，那今天我们对 Samantha 的介绍就到此为止。那有兴趣的朋友呢，就到我的部落格来看更详细的介绍。先这样子咯 ，OK， 拜拜。